救护车违规超车撞上轿车，让女驾驶气坏了。狂按喇叭，一路追肇事救护车20公尺，对方这才停了下来。在基隆，基金一路被民间救护车擦撞，轿车保杆毁损，车身也得重新钣金。女驾驶马上送原厂修车，出面控诉，满腹委屈。报警的时候他又不给我报，他一直跟警察说，我还有执行在身，我可不可以不要做笔录啊？他说不要啦，不要啦，你那个粗蜡打一打就好了。车祸初判，结果出炉，民间救护车违规跨越双白线变换车道，得负责车损修复。女驾驶指控给了对方车损修复明细，却反被呛。那对方就又说，我跟那个巴土原厂的那个厂长很熟，你不要那么诓我，你不要把我当做潘娜。他就说不要，你一定要到我的修车厂修，我才要付全部。你是老车不是新车，你是新车，我赔你没有关系。执意要这8000多块，那我们就交给法官做一个判决。反控女驾驶狮子大开口，位在基隆的民营救护车今年1月才成立，如今遭控撞车不赔，肇事林姓驾驶拒绝回应，双方态度强硬，互不退让，小车祸却难和解，最后只能闹上法院。记者谢君仲、黄子凤基隆报道。